能不和我抢吗？我就抢。他是我的。谁追到是谁的。怎么着？来啊，来啊！别打！你们都别打了。胡闹！是不是都不想高考了？这样的男孩要他干嘛？看见老师只会跑。还不去上课？森迪，你干嘛？我可不想再被老师看见你胡闹了。生日快乐，楚金。你怎么知道是我的生日？哦，你填毕业留言册的时候我看见的。做我女朋友吧，我真心的。明天正好周末，咱一块吃晚饭吧。哇，看着好像 iPad， 好浪漫啊！我挺感动的。但我不喜欢你这样。别啊，可以慢慢熟悉呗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你收下。拿着。顾老师好。楚金，你们学音乐专业的都用唱吧吗？你是想问楚金有没有吧？Yes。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
哦，知道了。嗨，嗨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那个，你录的那个歌我听了，挺好听的。是吗？我录着玩的。啊。哎，我说妹妹，你这又整哪一出了？这小子追你的吧，够用心的呀。我知道，但我想专心考试，不想分心，也需要让他专心点。太狠了！我是知道我高中的时候为什么追女孩那么难了。你们女孩啊，比男孩成熟的太多了。话真多，好好开你的车吧。这姑娘不错，还是高中生呢。明天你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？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？干嘛呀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你唱什么呀？太不地道了你！你唱。我知道他，音乐系的。而且是唱八 K 歌的红人，有难度啊，兄弟！知难而上，真英雄。哎，她有男朋友吗？她这么傲娇，当然没有。不过我掐指一算，离毕业还有3个月的时间，且追且珍惜呀。
楚京同学你好，我叫林墨。让我教你打篮球吧，这样在球场上就不会有人笑话你了。你要不要把电话留给我，等你考虑好了通知我。不考虑了，再见。楚京同学，你不给我电话我是不会走的，我又不是坏人。行了，那个我说同学们啊，你看眼看快毕业了，对不对？就不要绷着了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是吧？林墨，你呀喜欢谁？别以为我们不知道啊。是啊，你们别看我，我不知道。要不我们玩对歌吧？对歌可以，但是我们分组比赛啊，输的人喝交杯酒，怎么样？那不就是唱吧露天 KTV 包房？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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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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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爱你不是因为你的美而已，最爱你的是我，否则你怎么让我？如果这就是爱。再转身就该勇敢留下来，童话里一样的我，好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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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好想好想好想，哎呀忘记了，就是什么来了，喝酒啊，你自由也许你交杯，交杯，交杯！哎，好的，好的，我在一起，在一起。你怎么话那么多啊？怎么话那么多啊？在一起，在一起。还说？来来来，接着来，接着来啊！啊，哎呦，我刚想起我一哥们儿过生日，我得赶紧过去啊。那谁啊？哦哦，我记得了。啊哦，那。哎哎，你俩，我们也得去，我们也得去，走啊，行，一起吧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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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。哎，你们四个，哎，你们四个怎么就走了？什么情况啊？你看现在这个时间，学校门已经关了，他们肯定去嗨去了。宾馆，你敢去吗？哎，你个流氓！你狐狸尾巴露出来了吧？我们都是成年人了。我跟你什么关系啊？跟你去宾馆？你不是我的女朋友吗？谁是你女朋友？你想得美！你跟我求过爱吗？楚京同学，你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你就想这样空手的泡美女啊？这是我全部的家当，请你做我的女朋友。卡里有钱吗？我全部的生活费都在这张卡上，交给你。在大排档求爱也算另类，那我就勉强的答应你了。要不？现在找个安静的地方
举行下仪式。哎呀，不就是去开房吗？嘘，女神，这边请。这是一个恋爱的季节，孤独的人是可耻的。哒哒哒哒，你找谁啊？林墨在这对吧？你谁啊？他是谁？林墨的前女友之一。以前我们也总爱来这间水晶之恋。今天订房的时候发现房间已经订出去了，所以就上来打个招呼。姐姐你玩我呢？这个时候打什么招呼啊？那不妨碍你们了，回见，今夜愉快。你干嘛去啊，楚静？不是你想的那样的楚。哎，楚静，我们仪式还没举行呢，换个房间行不行？楚静，你听我说，我跟你解释一下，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，真的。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你。咋办呀，哥们儿？你这事儿太尴尬了，前女友去情侣酒店探班，说出去谁信呢？没人信，根本没人信，拍电影都没这么拍的呀。你说重点好吧，怎么解决啊？没有重点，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啊，接下来就靠运气了。你不都准备为他放弃去美国了吗？我没告诉他。不过我改主意了。看来呀，你们昨晚出状况了吧？人家都来谢罪了。难以忘记初次见你，一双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，你的身影挥散不去。握你的双手，感觉你的温柔，真的有点透不过气。你的天真我想珍惜，看到你受委屈我会伤心。楚静，你听我说，昨天真的是误会，我们和好吧。到此为止吧，我决定去美国了。曾经有一份爱情在我面前，我们已有珍惜。回忆占据所有时间，空的房间显得太不清闲，窗外亮起光线。不就是美国吗？打个飞机就到了。
两情若是长久时，又在乎多打几次飞机啊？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别想不开啊！楚京，曾经有一份爱情，我会一直在这等你，你也好好的。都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，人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如此，你的泪就这样永远的留在我心底。如果上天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会对那个女孩子说，如果非要在这上面加个期限，我希望是一万年。我失去的时候才后悔莫及，人世间最痛苦的事莫过如此，你的泪就这样永远的留在我心底。这小区是北漂文艺青年的聚集地，绝对超值。钥匙。啊。谢谢您啊。还有琴呀、啊。这是我的全部小金库了。你不是一直想拥有一台属于自己的钢琴吗？嗯，太棒了。这个是二手的。等咱混好了，咱换一十一成新的。那咱们一起占领北京。必须的。北京这么难占领，没事儿，谁都是一点一点过来的嘛。况且将来你要上个访谈栏目什么的，就这一段最煽情了。你别安慰我了，这都第三个月了，咱俩又该交房租了。哎，早知道攒点钱好了，都怪我大学养成的坏习惯，也没有一个储备金什么的。不然让我妈支援咱俩点儿。这可不行，这你父母要一看我连他们女儿都养不起，那我这第一印象就全完了。哎，那怎么办呀？不然咱俩换个小房子，把琴卖了。这不行，这琴是我送给你的礼物，这样也太委屈你了。哎，咱俩有什么委不委屈的？再说了，你别忘了，咱们是北漂。你刚才也说了，这都是必经的过程。嗯，大不了以后你有钱了，给我买个更好的。
可是这押金也退不回来了呀，那合同上就是那么写的。万恶的租界。媳妇儿，我找着工作了。是吗？真牛！什么工作呀？在一家录音棚做音乐编辑，每月3000块呢。太好了。还有一个更好的消息，你媳妇儿我也找着工作了。哟，双喜临门呐。嗯。啥工作呀？我今天逛街的时候，在一家酒吧门口看见人家招歌手，我就去问了一下。我就试了一首歌人家就用我了。唱酒吧？没事儿，挺正规的那种，真的特有档次。而且这也是我走向大舞台的一个锻炼呀。可是我需要经常加班啊。没事儿，你忙你的。这个酒吧离咱家特近，就3站地，而且打车也很方便。放心啊，放心，放心。那我们先唱着，不行，你再换一个你喜欢的。嗯，那咱俩今天好好庆祝一下吧。好。服务员，加瓶啤酒。来个冰镇的啊。说你也太冲动了，这么大人了就不能成熟点吗？这下倒好，我唱了一个月的钱全赔给人家了。我是不成熟，现在你喜欢成熟的了？你说什么呢？他都搂你肩了。林墨，他每次都给我那么多小费，
搂下肩就搂下肩嘛，他又不能把我怎么样了。以前我是不知道，以后可说不定。你神经病！你以后不要再去唱歌了。不唱歌？好。那我不唱歌，我干什么？你养我啊？我这不是有工作吗？你的工作，你的工作一个月才3000块钱，咱们俩交完房租吃完饭，剩的钱连买件衣裳都不够。我这不也是刚开始吗？我知道你是刚开始，所以才需要我出去唱歌啊。你以为我愿意被那些喝醉了的客人骚扰？我们总要赚钱的，我不想一辈子都住在这个10多平的小破屋里，晚上连亲热的时候都不敢吱声。所以你后悔来跟我北漂了是吗？我没有后悔，但现实就是这样，我不想把青春枯萎在这儿。等以后有机会的时候，我都老了。你已经变了。是你不愿意改变，生活就是这样，需要去适应的。看什么看？林默，我们都冷静一下吧，在这个屋子里我太压抑了，我先搬出去一段时间，和我认识的酒吧女孩一起住。好。哎，楚京，你玩唱吧吗？哦，以前玩，现在不怎么上了。怎么了？最近有位屌丝翻唱的《说谎》，可火了，唱的那叫一撕心裂肺哟。怎么着，放来听听。给，这个。
在心里面，难忘青涩的片段，是我们最想要回到的那个从前。喂，已过许多年，早已经不见，是否还记得我长发披肩，是我还在你的梦中出现，我接受让这份情继续沉淀，花开时选择了信念，也许是个未知的。你好，我叫林墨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是徐莹，很高兴认识你前辈。你好，你好。怎么了？没弄明白。怎么样？师兄，你好厉害呀！谢谢师兄，给你发。行，我先过去了啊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还没走呢。啊，今天谢谢你啊。哎，不算什么事儿。哎，要不晚上我请你吃饭吧。啊，不去了，不去了，不去了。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，真不去了，真不去了。兄弟们都安静一下了啊！然后今天又是周末了，然后咱们出来放松一下。同时欢迎一下我们的新同事徐莹大美女。谢谢总监，谢谢各位，然后还请大家多多照顾，谢谢。好。
林哥，我有点玩累了，陪我唱首歌吧。啊，行啊，看我唱的太业余了。快拉倒吧，你就唱情歌唱的好，来唱一个，来唱一个，赶紧的。唱一个。哎我是他的同事。坐会儿吧，我给你倒杯茶，解解酒。好，你先坐。因为今天公司男同事都喝多了，所以我送他回来的，你别误会。没关系，这很正常，公司聚会不都是这样吗？你们家很大，你们结婚多久了？我跟林默我们俩是大学同学，然后一起来到北京北漂。昨天晚上真是不好意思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没事儿，同事之间相互帮应应该的。你妻子人很好，也很美。先走了，拜拜。心不在焉呢？没怎么，整天公司事儿多嘛。再加上我这两天没睡好。上升期的男人压力都大，何况你还准备我们的婚礼的事儿。你好好调整一下，我们的婚礼不行，可以延后一些。婚礼啊，甭调了，我看公司最近怎么安排。来，吃饭。好。放完那儿，要不说上桌先看看去。现在的女孩太厉害了，直接和总监拉上了关系。像你家楚金那样的好姑娘，真是越来越少了。
那以后就靠总监多多提拔了。一定一定的。媳妇儿，嗯，我好像就差那么一点儿犯错了。没有啊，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小魔鬼，偶尔出来捣乱一下，更何况你这个婚前大龄男子呢？我呢有点累了。想跟公司请假办婚礼，这么多年一直想出去看看，却总被这个水泥房子所困住。好啊，我也想出去看看，就不用每天都翻旅行杂志了。哎，嗯，你不是说想在婚礼上我们俩一块唱歌吗？嗯，要不然现在好好排练一下。现在啊？对呀，就现在啊！赶紧，赶紧行动起来。好。打开唱吧。走过了十年的爱情长跑，在今天他们的感情也已经开花结果，同样也就在今天，他们将用他们自己的方式来说出属于他们自己的爱。那么接下来让我们把时间交给二位新人，让他们用他们自己的方式表达属于他们的爱。首先呢，非常感谢各位的到来。我和楚京历经了十年的爱情长跑，接下来这首歌是我们共同创作的，现在把这首歌送给你。花朵要经过多少次风雨，才终于绽放，盛开到荼蘼。脚步要走过多少的崎岖，才能够领略巅峰的绚丽。贝壳要穿过多少长长溪，才可以孕育珍珠的传奇。一生要错过多少的相遇，才让我和你相守不分离。且爱且珍惜，此情千万里，相濡以沫，共度人间朝夕。且爱且珍惜，白首不相离，平平淡淡与你生死相依。
且爱且珍惜，此情千万里，相濡以沫，共度人间朝夕，且爱且珍惜，百爱且珍惜，此情千百首不相离，平平淡淡，与你生死相依。